再遇见交汇在此没有消息啊命运重叠看来他回来了如果需要明天交换有你的世界就算让我放弃一切回家我知道你想问什么 你不会跟上次一样瞒着我吧？我有心理准备的，坚强这两个字早就已经刻骨铭心了。我知道那张纸上应该画什么了，打开看看。 不管伤增伤减，我都永远不会放弃你的。你也看到了，吉隆的命运，我们已经改变了，所以无非像西西弗一样，再来一次，我们一样能改变你的命运。昨天另外那个我忘了告诉你一句话，关于商定律最出名的一句话，是薛定谔说的：“生命以负商为生，人活着的意义。” 就是在不断对抗熵增的过程。那西西弗知道他要推多少次石头吗？他不知道要推多少次，但是他永远相信下一次。所以你也要相信，我们把四十六分钟变成二十四小时。只要相信结果是好的，那么慢一点也没关系。 不就是推石头吗？我们今天晚上去放烟花吧，我都准备好了，就在阳台。啊，跟我来。真的好有小时候的感觉。哇，哎，你有打火机吗？啊，有。我来点吧。 那，啊、哇，好漂亮啊！

你说，如果没有流星的话，对着烟花许愿，会不会成真呢？会，因为他们的本质都是燃烧着的物质。<laughs> 何律师，啊，变了。你以前只会觉得我是个傻子，那是因为以前我还没爱上这个傻子。那你愿意跟这个傻子一起做傻事吗？请把我所有没来得及用的运气都给他，好不好？ 你许了什么愿啊？我刚才对着烟花许，以后我每一天都能见到你，而且我们的结局会更改，我会来敲你的门，你会乖乖等着我。你是在命令烟花吗？我是很虔诚的。对了，你还没告诉我呢，到底出什么事儿了？我还是被车撞了吗？ 吴安文，坐牢了吗？吴安文还是坐牢了，你还是在同样的地点出车祸，还是同样的肇事逃逸，但警方还没有找到肇事者和肇事车辆。那我还是一月七号吗？不是，时间提前到十二月十二号了。那我就剩一个月都不到了。